嗨，关于简单句的句法，我们已经学完了陈述句和疑问句。这个视频咱们就来看看祈使句吧。祈使句这个名字对我们来说有点陌生，但是其实在生活中祈使句的应用超级多。那就一起来看看到底什么是祈使句吧。祈使句指的是表示命令、请求、建议或劝告的句子。祈使句有三个标志要点：第一，省略主语 you； 第二，动词原形开头；第三，表示命令、请求、建议。首先让我们来看看表示肯定的祈使句。第一，动词原形加其他，比如 stand up please， 请起立。第二， be 加形容词，比如表示小心、当心时可以说 be careful 和 look out。 第三， let's 加动词原形，比如 let's go to school together， 我们一起上学去吧。接着我们来看看表示否定的祈使句。第一，don't 加动词原形，比如 don't stand up， 别站起来； don't be careless， 别粗心。第二， let's 或 let somebody 加 not 再加动词原形，比如 let's not say anything about it， 对于这件事咱们什么也别说。最后我们来看祈使句的反义疑问句。第一，肯定祈使句的反义疑问句，反问部分用 will you 或 won't you 都可以，比如 please open the door， will you，请把门打开好吗。第二，否定祈使句的反义疑问句，反问部分只能用 will you， 比如 don't be late again， will you， 别再迟到了行不行。第三，以 let's 开头的祈使句反义疑问句，反问部分用 shall we， let's turn on the TV， shall we， 我们把电视打开好吗。需要注意，以 let us 开头的祈使句的反义疑问句的反问部分应该用 will you 或 won't you， let us stay here， will you，请让我们留在这里好吗。 OK， 总结一下吧。这个视频我们讲解了祈使句，祈使句有三个标志要点：第一，省略主语 you； 第二，动词原形开头；第三，表示命令、请求、建议。首先让我们来看看表示肯定的祈使句，比如 stand up please， 请起立。接着是表示否定的祈使句，比如 don't stand up， 别站起来。最后我们讲解了祈使句的反义疑问句。第一，肯定祈使句的反义部分用 will you 或 won't you， 比如 please open the door， will you， 请把门打开好吗。第二，否定祈使句的反义疑问句，反问部分只能用 will you， 比如 don't be late again， will you， 别再迟到了行不行。第三，以 let's 开头的祈使句反义疑问句，反问部分用 shall we， let us 开头的祈使句反义疑问句的反问部分用 will you 或 won't you，Let us stay here, will you? 祈使句我们就讲解完毕，快去闯关练习吧，哦耶！